左手国补，右手国五折。豪阳家电实验室带你用最美妙的价格买到最合适的家电。洗碗机的好，只有经常刷碗的人才知道，剩下那些不刷碗的人才会担心没必要。但话说回来，洗碗机确实是最容易踩坑的大家电之一。我以5年的洗碗机测评经验来看，从安装到使用，我们也是吃了不少亏，也长了不少的教训，相当于是叠加了无数洗碗机用户的安装使用经验。今天我们就来说真话，对洗碗机从安装到使用的全部痛点进行解析，怎么避坑，怎么选择，一次性解决大家疑虑。要点1：洗碗机安装麻烦，费用像个无底洞。洗碗机不只是体积大，安装还涉及到上下水，甚至除改。安装中一波三折是常有的事，也容易出现预算外的高额费用。大几千的机器买回来还没用上就已经心累。好在美的、西门子、方太等主流大牌都是有免费安装、免费上门测量的一站式服务。今年美的甚至提供100天免费试用，安装洗碗机只剩约师傅一个步骤了。大几千的机器100天内用着不合适，也可以无理由退换，还免费送100天的试用的耗材。洗碗机上杆也是有试用期的，如果你在犹豫要不要买，就可以趁着这个官方活动试试也无妨。要点2：空间适配难，只考虑需求，不考虑安装条件，盲选款式，安装好才发现不合适。选择适合自己厨房安装条件的款式非常重要，不同的款式也有不同的安装难题需要注意的。我们把安装方式按销量排序，依次介绍。最主流的嵌入式、倒下式。但凡嵌入，不只要预留洗碗机尺寸，还要预留上下水管的位置以及插座的位置，最好不要在机器正后方来占用深度，这样子才能适配预留空间。如果想要达到完美的嵌入，洗碗机最好适合橱柜颜色风格统一，有些型号还可以定制面板，整体更加美观。灶下空间比地柜更矮，高度、深度都是需要严格避免直接接触燃气灶以及燃气管道。有的哪怕你预留了，上门例行检修燃气的师傅也不会让你装的，一定要提前确认好。那独立式摆放位置灵活，但更建议就放在水槽旁边，水管长度也不会过长去影响上下水的效率，高度和台面齐平就行。平时还可以客串一下台面。水槽式、常规水槽式和集成水槽式都是需要比较复杂的除改，最好在新房装修阶段就根据所选的款式来预留规划。如果是替换现有水槽，水槽式洗碗机选购时尺寸宁大勿小，大了你可以去切割台面，小了要补不仅麻烦，还非常影响美观。选择除改范围更广的厂商，不然打孔、台面切割、橱柜结构重构等都是需要另外找师傅的。台上式体积小巧，但是占据了厨房寸土寸金的台上空间，小户型家庭要看好尺寸再来选择。其中自动上下水机型虽然是更加方便，但是台面走线要注意规整好。使用篇要点1：洗碗机不能完全解放双手。首先不要脏了餐具，你要先简单冲洗表面，不然洗碗机滤网里面满满当当还卡缝的食物残渣，清理起来够你刷完10个盘子了。其次，洗碗机的原理就是通过高温高压的水流来冲刷掉餐具的脏污，一样也是要添加洗涤剂溶解油污的。那这些耗材也是一笔长期使用成本。不过除了这些，其他就无需担心了。根据我和我朋友们的亲身体验，绝对可以减少很多家庭矛盾。当然了，你可以更省心。第一个，预清洗，选择滤网自清洁强劲的，可以打散大块的残渣，强排出下水道里面，减轻预洗以及滤网清洁的工作量。第二个，部分机型它也是有智能投放的，不用手动投放，精准投放还可以更加节省耗材。要点2：是洗涤限制以及摆放学问。往洗碗机里面丢餐具也是有学问的，不是所有的餐具都能放进洗碗机洗的。木质、塑料、涂层锅、铝锅带精美装饰的釉上彩餐具，一番高温加高压洗礼后，可能就会变形、褪色、掉漆，变得面目全非了。此外，往洗碗机摆放餐具也会像玩俄罗斯方块一样，盆、锅、牲口餐具尽量倒放，才能更好的让水流冲洗。那怎么在保证洗涤效果的情况下，尽可能的多放，这个也是一门学问。当然了，用的多了，你会逐渐变成它的形状。像我自己为了适配洗碗机，这2年家里购置的餐具、厨具尺寸和材质是必须能放进洗碗机的。要点3：是洗烘效果。那预洗了也按要求摆放好了，还是洗不干净，烘不透。那回归到洗碗机的洗烘的效果上，这些老生常谈的技术优化，我们也科普了不少。厂商们在喷淋壁上做文章，在烘干方面花心思。这几年各家洗烘都有着不小的进展。目前像米的顶尖的经验、西门子顶尖的惊雷，都能让烘干速度快得不可思议。为了应对少量餐具的清洗，绝大部分厂家也实现了分区洗功能。洗碗机的成熟一直是个问题，毕竟应该很少有那种顿顿都能把洗碗机塞满的情况。很多时候要面临洗碗机里面有洗好的碗，还有一些碗用完了要清洗，这里尴尬问题。此外，一些不具备排水功能的机器，把碗筷在里面捂臭的事也不是没有。好在今年
主流的中高端洗碗机1周的安全存储时间基本都能保证了。更加高端的机型甚至还有独立的烘干除菌功能，基本可以客串消毒柜的消毒功能。但是存储功能上，毕竟是要使用的，这一点就看你的具体使用场景了。使用频繁的朋友们，还是建议多配个消毒柜，达到完美的体验。5年洗碗机测评下来，我们的感受是，洗碗机是提高生活幸福度的刚需家电。只要你问，我一定是推荐你买。但是因为市场渗透率不高，目前洗碗机的黄金选购价位仍然是偏高，5到10钱价位是洗碗机选购的黄金价位段。配合上国补，我们在这个价位里面可以完美去兼顾容量、洗烘效果以及品牌售后，也是目前内卷最严重的价位段。我们推荐这几款喷淋臂都做了品牌独家的技术优化。我们之前也测评过的美的 X6S Max 在这个价位里面表现突出，清洁指数、干燥指数非常的优秀。相较于 X6 Max 套数、消毒能力、一键洗烘操作再次升级，相比海尔 W5000 Plus 105度热风烘干技术，更加适配绝大多数家庭的厨房环境。如果厨房环境比较干净干燥，也可以考虑海尔 W5000 Plus 56000帕的高压冲洗。套数同样给到18套，国补之后只需要4000加，性价比不错。预算降低的话，3到4千价位段，喷淋臂技术比较基础。这个价位里面市场主流是3层喷淋臂，但是也是不乏一些性价比很高的小神机，在水压、水温上升级，也可以达到不错的洗涤效果。比如华凌 H71 Pro、美的 RX600S Max 洗烘都是升级到了5万帕的高压冲洗加105度热风烘干。华凌优势在于17套。加上168小时的长效储存的基础配置升级，美的则是用上了 BLDC 变频电机，水压调节更加精准，不仅可以分层洗，还增加了刮锅洗等功能，使用场景更加丰富。美的灶下 V9 Pro 这款针对于中式厨房尺寸，可以直接免除改替换消毒柜，消毒功能也更进一步，搭载了高温加银离子双重杀菌。如果是小户型家庭，租房党有需求，但是需求不大，1到2千价位的机型可以上线，买一些小套数，或者是干脆台上式的机型。如果你不在意预算，想要一步到位，可以关注一下7000以上产品，拥有各家的尖端技术，集成功能更加丰富强大。我们首推美的的 GX1000S Max 增强版，洗、消、烘、存样样出彩，属于是目前旗舰洗碗机的标杆。惠曼这款机型，我们之前也进行过详细的评测，是一款对除菌要求到极致的机型。如果是母婴家庭，对健康安全有更高的追求，可以去看一看。如果你是新房装修，想要水槽式洗碗机的洗净一体，又想兼顾容量，也可以考虑一下美的的集成水槽 XH09 Pro 一体化的集成水槽，防潮、防渗水功能更好，不会像传统厨房水槽一样漏水、发霉、产生异味，并且功能上约等于大单槽加果蔬净化机加洗碗机加收纳柜。厨下收纳柜也预留了优化搭配空间，可以选购成套的净水器、垃圾处理器。一次选购安装就可以解决整个厨房水槽的装修，主打一个安装省心、使用整洁。那这些机型我们也会在618前端上更全面的实际评测，看看实际体验里面谁才是真正的年度神机。万元机、千元机之间到底有没有值得几千价差的区别？感兴趣的观众老爷们可以给个1键3连，给一点动力我们加更。我们下期再见。